明定一度的新北叶诞城爆发本土案例后，新北市直接宣布停止举办。不过随着疫情隐忧持续扩大，连跨年活动都要喊卡。没有办法做到实名制一律停办或是延办。新北市长侯友宜开出第一枪，宣布新北元旦升旗典礼改为线上直播，巴黎跨年烟火也停办，被质疑拖到现在才宣布，反应是不是有点慢半拍？我们要新北先行，那么造成了民众的一些期待的落差。那我想这还是要多问问我们这个新北民众的意见。我们还是忍耐一下，或者是体谅一下市政府的用心。其实不止新北市，其他县市也应该朝这个方式来办理，尤其是我们有本土的案例发生。是不是超前部署？蓝绿议员有不同看法。不过在疫情危机下，民众倒是一片叫好。现在不是鼓励说大家不要外出吗？那为什么要办一些活动说吸引人要外出嘞？为了疫情，我觉得是需要的啊。我是觉得可以直接就停止。新北市民众大多赞成活动取消，毕竟活动每年都可办，而其他县市打算跟进吗？前一天有重大的疫情哦，这个必须要调整。我相信中央疫情指挥中心以及各地方政府都会调整。跨年停不停办，郑文灿没把话说死，保留弹性空间。毕竟疫情千变万化，谁都不敢也不能大意。欢迎新闻陈明彦、林志鹏、林万瑜，新北桃园报道。